王爷，仙儿已经同意，随我一同前往大夏。<笑>恭喜太子，这是太子京城所至的结果。我哈尔敦要让仙儿姑娘成为大夏的太子妃。太子妃？嗯，太子，本王有一个顾虑，毕竟仙儿身世坎坷，来历不明。 如果您的父亲西夏王从中干涉，那本王夹在当中，非常为难啊。王爷放心，仙儿姑娘冰清玉洁，仙姿卓绝，待我父亲见到她，也会视其为珍宝。好，那既然如此，本王就将仙儿认为义女，此次跟随殿下前往西夏，就全当是本王嫁女了。哈尔敦拜谢王爷，待我与仙儿完婚。 一定以义父之礼回敬王爷。太子，不必拘礼，以后你我亲如一家，就不分彼此了。<笑>